人们都说虎毒不食子，但这种鸟却会把刚出生的孩子一脚踢飞，幼鸟的死亡率高达 97%。这种长相似秃鹫的怪鸟就是澳大利亚的丛种雉。这种鸟的名字听起来就带着几分神秘与怪诞，而其独特的生活习性和外貌特征更是令人叹为观止。丛种雉是一种体型中等、羽毛灰褐色的鸟类，和火鸡差不多大小。它们的长相非常丑陋，头和脖子呈红色，还满是疙瘩，脖子上有一圈黄色的皱皮，羽毛颜色暗淡，缺乏光泽。很多人会把它误认为是秃鹫，然而与这种食腐生物不同，丛种雉并不会飞翔，但它们拥有一双强健有力的腿。丛种雉在当地的名字翻译过来就是巨大的脚，这让它们能够在土地上自由奔跑，甚至能扒开坚硬的石头和土壤，寻找藏在下面的虫子。然而，丛种雉最为引人注目的并非其外貌，而是它们那独特的生活习性。